在新疆八月自驾游去哪里，带老人小孩出行，用最短的路程看最美的景色，安全舒适免费景点等你来打卡。这里是小东沟，合适的时间去合适的景点，可能看到最值得的风景。我是西西，分享免费打卡景点，点个关注，点个赞吧。下期的分享更精彩。